还有通告费，还有几台钱。这个节目以后每几台都能上，好不好？谢谢奶哥。哇，这位美女七早八早就排第一号。对，贵姓啊？陈小姐住哪里？住淡水啊。哎，我们淡水的乡亲啊，你买几份？要买两份。两份哦。哎，两份送套圈圈。